哦，这么大一个。今天是2025年的10月20日，今天的风特别的大，听说是要大降温了，风一吹还有点凉。对面2位美女非常不错。下沙这里住了好多美女啊。由于发现了沙尾村和新洲南村的按摩店全部都被关了，现在我要来下沙这里再看一看，看看下沙这边情况怎么样。现在是众说纷纭呐，到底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些店都被关了。现在最靠谱的说法就是粤港澳全运会导致的严管严查，感觉这个说法还比较靠谱啊。当然了，还有兄弟说是因为很多人拍视频把这些按摩店发到了外网，所以导致他们被封。这个纯属无稽之谈了，根本一点都不靠谱。因为这些按摩店在国内的网站也被发了很多，远远比外网发的多得多。而且国内还有不少进这些店探店的视频，这样都没出问题，更何况我们这个频道，我只是在按摩店外拍一拍，和这些按摩店被封更是没有半点关系啊。今天来下沙再看一看，看看能不能找到这个问题的答案，到底什么原因，或者问一问相关的知情人。好了，今天的探索之旅正式开始。这个商场我还没进来过啊，这个商场还是挺漂亮的，美女也挺多。也有看到一个吃火锅的美女。这个商场好像是一个美食广场吧，全部都是美食，没有其他东西。炭烤牛排，商场不大，现在出去准备进村了。景坤足疗这家有2家店，这家店已经关了啊，黑灯瞎火的，看来情况不太妙啊。难道下沙也悬了吗？好世界主义这家店那是正规里面的正规了，他开着门倒是很正常的。这家是一家理发店，不是什么按摩店啊。景坤主义这家店也关了，好像在装修。
底捞，这家海底捞店也挺大的。风太大了，美女裙子都飘起来了。树木堂这家店还在正常营业啊。这一次我从这个小门进去，以前从来还没有走过这个小门，今天换一条路。前面又看到2位窈窕淑女，下沙的美女真是多。看到我了掉头走了，什么意思啊？这条小路上面啊，也有几家按摩店。这家养生馆还在正常营业。这家店一看就是非常正规的店啊，这种店营业毫不奇怪。推拿2个字，看看小巷子里这家店有没有正常营业。中医推拿，完了，贴上封条了。看来下沙够呛啊！第一家小巷子的店都贴上封条了。子阳修脚，生意不错。这位美女牵了3条狗，在蹲着干什么？在捡狗的大便啊！这美女还挺讲卫生的，非常不错。舒心阁养生馆又是贴上了封条，完了完了，这是看来下沙彻底沦陷了。来这里转一转，这里面也有几家店。推拿理疗这家店，它必须正常营业啊。
这是一家真正的推拿理疗馆。这个巷子七拐八弯的，那几家店在哪里？我还要走一走、转一转才能找到啊。这里面像迷宫一样，确实不好找。这是一家修改衣服的店。我都转晕了，七拐八弯，到处是路口。终于找到了一家，又是贴上了封条。这家也是贴上了封条。这家跌打馆肯定正常营业了。又一个贴封条的，10月16日贴的。前面还有一家也是贴上了封条，按摩推拿。大路上这家店没有贴封条，但是已经转让了。这家大店都干不下去了，看来这是一次严打呀。这些按摩店再一关，那就没有意思了。以后再转这种城中村，那就是索然无味了。这里有一家店，看看好像是在正常营业。这里有一片租房信息，单间500到800，600到1500，有这么便宜吗？这家养生馆上次来好几个漂亮的技师，这一次也是大门紧闭了。上次来还没多久啊，我感觉也就10几天，也发生了这么大的变化，真是令人唏嘘啊。这家店也是大门紧闭。前面一家养生推拿好像也没有开门呢，也是被封了。采耳推拿也是被封了。这里又被封了一家，10月18日，刚才那家是16日，这家是18日封的，还不是同一天。
这里又看到一家按摩店，这家在正常营业。下沙这些小巷子里面，到处都是按摩店。瘦实的骆驼比马大，下沙想当年非常辉煌，但是现在即便是没落了，也还是有很多按摩店。这家店没有开门，也没有贴封条。这是你的家。又是一家被封的店，也是10月18日。看到一位美女，大叔也忍不住看两眼呐。正所谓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如果哪天连美女都不想看了，说明已经彻底衰老了。玉芳养生主导也是被贴上了封条。这家没开门，也没有封条。这家养生馆也被贴上了封条。看一看价目表，全身推揉加按摩200元。这家也是贴上了封条，大叔还挺关心的。
前面又看到一位美女啊，下沙遍地都是美女。这条巷子好像没有什么按摩店了。这里又看到2家，也是没开门。这家也是被贴上了封条啊。这家是10月15号贴上的，刚留意这个告知书，广东省按摩服务场所治安管理规定第6条、第7条、第8条、第9条之规定，按摩场所应当依法经营。场所设立之日起15日内向公安机关报送治安信息，严禁按摩时存在反锁门情况。按摩门要开窗，不得有任何形式遮挡，不得有门锁。按摩场所内视频监控录像资料保存30日以上。这样一规定以后，想不正规都没机会了。收拾一下沉痛的心情，看到2位美女在这里等人还是等车呀？这2个也是极品啊。又看到一位美女，下沙美女真是多。又看到一家采耳店，也是被封了，一点都不意外了。精油开背也是一样被封了，现在需要主动递材料，合格之后可以接着经营啊。这次下沙没有白来，也算是彻底解开了疑惑，兄弟们也不要瞎猜了。这家店面对面2家，这一次全部关了。创业千秋，下沙这一个广场是真的漂亮，美女一屁股坐地上了。